昨天上午，沈阳市浑南区人民法院公开宣判了一起恶势力案件，18名被告人受到了法律的制裁。被告人赵永红犯故意伤害罪，判处有期徒刑9年；犯寻衅滋事罪，判处有期徒刑5年，决定执行有期徒刑13年。2014年9月至2018年5月。被告人赵某某为谋取非法经济利益，纠集被告人张某、童某某等人组成较为固定的犯罪组织，在沈阳市浑南区白塔街道等地，为垄断新入住小区基础建材生意，分别组合或临时召集雇用了被告人陆某某、乔某某等人，多次实施寻衅滋事、故意伤害、聚众斗殴、敲诈勒索等违法犯罪行为。被告人赵永红等人为了能够把垄断沙子经营，组织这个他们集团成员对被害人就是他们的竞争对手进行殴打，对于买主买沙子的这些人，他们要求他们必须得在他们这个园区的他们那个沙子经营点来买沙子，如果不买的话，他们就可能不让你自己买的沙子进到园区里，发生了多起违法行为。法院经审理查明，这一犯罪团伙实施违法犯罪活动期间，前后参与犯罪人员多达18人，有多名成员具有严重犯罪前科。犯罪团伙先后实施的9起违法犯罪活动，造成1人重伤、多人轻伤的严重后果。经审判，被告人赵某某、童某某等5名骨干成员被分别判处有期徒刑13年至8年不等刑罚。其他13名被告人分别被判处有期徒刑4年至1年6个月不等刑罚。记者孙飞、张红敏报道。